嗨，我是哈利，为大家介绍碳纤保护套餐。我们用 DRG 的前盾车壳做范例，倒三角的前盾很适合用 3K 斜支碳纤布做 V 字纹的包覆。上网订购了一个 DRG 前盾车壳，包覆碳纤的材料有材料包、车壳、剪刀、美工刀、防风打火机、酒精、纸巾、双面胶，还有电子秤。准备好材料，我们就开始吧。打磨粗糙可以增加底胶的附着力，但粉末残留太多就涂底胶，反而会像隔离剂，所以粉末一定要清洁干净。打磨后清洁粉尘可水洗或用酒精擦拭。在遮蔽胶带上再贴双面胶，是为了铺碳布时固定布边。若不贴双面胶，也是可以在涂底胶时顺便涂在遮蔽胶带上面，就看要包覆的车壳构造，哪一个方法适合就用哪一个方法。卡榫也贴遮蔽胶带保护一下。DRG 的前盾比较宽，包覆碳布时可用拼接的方式，用 3K 斜支碳布做 V 字纹。碳布斜切成2片，碳布也不会浪费。
比对一下车壳，放样没问题。两片碳布交接处，以上盖下的方式，上方碳布的背面要贴胶带再剪裁，接口就不会走沙。分到另一面，看看重叠后的样子。衔接处非常完美。布备好了，调浸润胶之前，先来开箱电子秤吧。碳布包覆在物件凸点处，碳布网格会扩张，孔洞较大，有可能会隐约看到底下的车壳，所以底胶加黑色膏调黑。若车壳本身就是黑色的，也可以不加黑色膏。ER80AG 和 RC007 黑色膏先搅拌均匀，等一下加入 ER80DG 的时候再搅均匀一次。加入 ER80DG。开始搅拌，开始计时。搅拌时用搅拌棒在容器边缘刮边刮底数次，杯底才会均匀。ER80后置漆较浓稠，建议用尼龙刷，比较不会掉毛。底胶不要涂太厚，铺布时容易渗透到正面。因为碳布 V 字纹要分两边制作，所以底胶先涂半边。等到会粘但不沾手的时候，就可以开始铺碳布了。室温越高，时间会越短。90分钟只是一个参考值，实际上以不沾手为主。
布铺好之后，先做初步的修整。布边可以反折到背面。铺布之后，务必等底胶完全固化，再做浸润，以免焊布起翘。开始搅拌，开始计时。大约有15分钟可以涂刷，室温越高，时间越短。15分钟只是一个参考值，依实际情况为主。若杯子里的树脂已开始温热起来，就是快固化了。火焰消泡，请保持适当距离，快速扫射固定点。固化后就不可火烤，会白雾。当浸润胶已固化或沾手，就可以先切割多余的布边。若等完全固化之后，就要用电动工具切割了。这里是两片碳布重叠的部位，割完布边后，会再用砂纸磨平一点。
可用纸板或木板垫在砂纸背面来打磨，会更平整。另一边一样，先清理粉末，再涂底胶。开始搅拌，开始计时。
连接处碳布上盖下，这是先前贴好背胶的那一边，对齐中线。开始搅拌，开始计时。
精油之前做最后的磨平修整，尽量磨平，但不要磨到太深部。开始搅拌，开始计时。涂刷ER80精油时，要尽量刷得薄一点，因为火焰消泡无法消除深层的气泡。
若不小心涂得太厚，可以用尼龙刷刮一些回收到杯子里。在1280不吹流还很软的时候，可先拆除掉遮蔽胶带。